好，现在继续看提供因式做因式分解哈。那这提供因式做因式分解最基本的概念是从哪里来的呢？好，是从我们的那个乘法的分配率，也就是 a 括号 v 加 c 的话，它其实可以变成 ab 加 ac 这样子得来的。好，那我们现在做的过程呢，就是从问你说，如果我看到 ab 加 ac 的话，它就会变成谁？它就会变成 a 括号 v 加 c 的这样一个状况。好，那我们就是这样做因式分解的工作。好，就是说我在观察的时候发现这个多项式里面呢，它的每一个项都有共同的因式的时候，这时候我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把那个 a 这个项有共同的因式 a， 共同因式 a， 我就把它提出来。好，这样子就完成了一个因式分解的一个动作。好，那我们现在看例子。例子第一题的话，它是 x 平方加 5x。x 平方加 5x 的话，你可以看到这边有 x 平方，有 x 项，这边也有 x， 那所以呢，你可以提出 x 来。那 x 平方提出 x 之后，就剩下一个 x， 好，就是 x 相乘。然后呢，接下来呢，这个地方就是多少？就留下一个5，好，所以是 x 加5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看第二题。第二题的话，它写什么呢？它写 a 减 b 的平方减掉2倍的 a 减 b。那这个地方呢，我们把这个地方看成一坨东西哈，这一坨东西，如果你要是搞不清楚，你把它看成大 A 哈。如果你看清楚的话，它就是括号里面的是 a 减 b 嘛，那我这里边括号的也是 a 减 b 嘛。好，所以呢，这就是我这里面的一个因式，叫做 a 减 b 的因式这样子。然后呢，我们两个都有同样的 a 减 b， 所以我可以提出 a 减 b 来。那我提出 a 减 b 之后呢，我前面这一项原来是2次方嘛，哈，所以呢，我会剩下谁？我会剩下一个 a 减 b 在这边。然后我后面的这个部分呢，你要注意哈，还是一样，我们永远要把这个正负号看在一起哈。所以我后面剩下谁？剩下减2，好，这个部分要把它看清楚，把它看好。看好之后呢，你再把这个地方做最后的整理，就是 a 减 b 哈，把那个括号全部都处理掉，哦 a 减 b 减2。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好，那第三题的话，你看是 x 减 2y 的平方加上 2y 减 x 的3次方。那你一开始的话，你可能会认为这个好像是不一样的样子哈，可是你要好好的去观察它，你会发现这个项跟这个项它们之间的状况，就是类似一个数值上面是一个相反数的概念。哦，所谓相反数的概念就是什么？我就多一个负号而已嘛，哦，也就是说，我如果把这个东西呢看成什么？看成它其实就是负的括号 x 减 2y， 哦，然后这个3次方在外面，我们继续把它摆在外面，那你就可以看出来说，其实这个是 x 减 2y， 这个也是 x 减 2y， 两个其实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好，只是它把这个负号乘进去，负号乘进去，我们再乘进去看看会得到什么东西，你就会得到负 x 加 2y 嘛，哦，它只是把它写成 2y 减 x 而已，好，所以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好，所以你要能够把这个东西注意一下，它们可能只是多乘一个负号而已，好，就会是像这样子一个状况，好，那我们就可以继续去处理它了，哈，处理它等于 x 减 2y 的平方，前面照抄，后面的部分呢，我们在这边的话。这个是负号，对不对？负号的3次方还是维持是负号，前面是正号，所以我就把它提出去，哦，就变成正负得负，好，所以这里呢要把它好好的讨论过之后呢，你就会知道，哦，这里最后是一个负号跑出去，然后其他这个部分就照抄 x 减 2y 的3次方，所以呢你就看到这两项，这一项跟这一项之间会有相同的那个因式是谁 ？x 减 y 的平方，好。这里要注意一下，好，因为它是平方，它是几次方？它是3次方嘛，所以我一定可以提出平方来。所以我前面的话都是括号 x 减 2y 的平方。那提出来之后呢，你后面剩什么东西？这里已经提完了，所以你剩下1，好，1乘以 x 减 2y 的平方就会等于 x 减 2y 的平方，好，不要说提完了就把它变成0哦，好，这是1，因为它是相乘的关系。再减掉，好，这个地方负号。一定还是不要忘记负号，该有的负号不要把它遗漏掉。然后呢，这里还是维持括号 x 减 2y， 把这个动作好好的做完。做完之后呢，你再去括号，哦，不要急着一起把它做完，那你可能就会算错了。
那你的答案就是 x 减 2y 的平方括号1减 x 加 2y 这样子。好，那这里就是这边的地方，就是要你特别注意说，它有些时候呢，它其实就只是把它颠倒过来而已在这边做一个颠倒的动作也不是颠倒的动作啦，就是相反数的一个状况那你就要注意一下那个负号的部分他们还是认定上他们还是一样的，只是你把这个负号把它处理干净，那你就会看得非常的清楚，他们是一样的状况。好，那例题的话，就把答案自己写自己对答案了，后面有答案你们自己去对就好了，这边就不再多做了。好，那第一个的话应该看得出来，这里面没有比较特别的这第三题的话呢是类似于这个第三题的部分也就是说在正负号的地方你要稍微好好的观察一下，然后不要太急，把这个地方整理好它是3次方自己看一下正负号的变化要注意看一下这里把它处理的时候动作慢一点就可以了。好，接下来是分组题公因式。分组题公因式的是什么来的呢就是你有学过的地方，最早的部分是从哪里来，就是 a 加 b 乘以括号 c 加 d 也是分配率来的嘛只是你这边直接把它处理完之后，你会得到 ac 加 ad 加 bc 乘 bd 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那这个情形的话呢，你现在的状况就是会得到这个东西。那你说如果背这个公式的话，那实在是太可怕了，要把这个鬼东西呢把它背出来是这个样子其实是观察能力要蛮强的。好，那幸好我们有一种方式呢，就是做分组题公因式，就是说当我看到这么惨的时候呢，我就把它分段来去处理。好，那我们在国中阶段经常看到是分2组来去处理的一个情形那像这一题的话，我会怎么处理呢？我就看前面这一个部分1、2配，然后还有3、4配，然后1、2配的时候，我发现有啊，我可以提出 a 来，我就先去处理它，所以就前面的部分就得到了 a 括号 c 加 d， 然后再加上后面的部分谁可以提出来 ，b 可以提出来，所以 b 的括号 c 加 d。当你提完之后呢，你就会发现说，哎呀，实际上这边他们也是 c 加 d，c 加 d 是一样的，是共同项可以提出来。所以把 c 加 d 提出来之后呢，这里剩下谁？剩下 a， 这里剩下谁？剩下 b， 把它摆进去。好，所以你就按照刚刚这样子分组的方式，你就能够得到原来它是什么东西相乘的得到的数值。好，那这边要提醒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当你在算这个题目的时候呢，也许有时候你没有那么的好运什么意思叫没那么好运？就是你在分组的时候呢，它这个地方呢，4组的时候我们最懒惰的方式最懒得想的时候，我们当然就是1、2配、3、4配。可是有时候1、2、3、4配是算不出来答案的因为配的实在是太不凑巧了，所以你有时候可能要看1、3、2、4配有没有可能配出答案来。如果也都还配不出来的话，那你可能要再去尝试1、4、2、3的一个配法，看有没有办法提出来。好，提出来之后再做进一步的运算。那如果都不行的话呢，那可能就是必须要用别的方式，或者是说它也有可能是根本就算不出来这样子。好，所以自己要去做一个判断。好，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例题这个例题1的话，它说是 x3 次方加 x 平方加 x 加1。那我们还是一样拿了之后呢，看到之后我根本就没有办法做什么处理嘛。好，然后我就看一下1、3配、1、2配、3、4配有没有办法。好，那我一开始看这边1、2配的话，我有 x 平方可以提出来，所以是 x 加1。当我把这个 x 加1写出来的时候呢，我就顺便去偷看一下后面这一项长得什么样子。结果我偷看它的时候，它也是长得 x 加1，所以我就偷好开心就 x 加1写下去。好，因为我知道我可以提出他们的公因式是谁？是 x 加1提出来。那这个提出来之后，前面剩下谁 ？x 平方。后面什么都没剩，记得后面没剩是乘以1的意思，所以后面还会剩下1，把这个1补进去。好，这个要小心一下。好，有些人就在这边就粗心大意就疏漏掉了。好，记得这是乘法，任何东西乘以1还是1。你要是把它空在那边，就是变成0了。任何东西乘以0都是0，那就不见了。好，那就事情就很大了来，接下来第二个是 2xy 加 5x 加 4y 加10
那我们还是维持优良传统啦，当然就是一开始就是1、2、3、4配，然后如果说不行的话，我再才去做1、3、2、4配，然后再不行的话，我才1、4、2、3再配看这样子。好，那我们先看这个地方有谁是一样的，是 x 是一样可以提出来，所以我把 x 提出来之后，我剩下谁？2y 加5，对不对？那2y 加5的话，我就稍微再观察一下这里是4y 加10啊，的确啊，就是它也可以提出谁来？提出2之后，我也可以有2y 加5，所以你可以偷偷观察一下。好，观察完之后呢，你这边就知道说他们有共因式2y 加5提出来，那后面的 x 加2就把它再抄进去就可以了。好，那整个题目就这样子。好，那第三个的话，它是2ax 平方减 3x 加 2ax 减掉3，那一样1、2、3、4配。好，这当然是偷懒，用最简单的方式去凑，然后凑不出来的话，你就自己再方法。这个地方有 x， 这个地方有 x 平方，所以他们可以一起提出 x 来。提出来之后，你前面剩下谁？2a， 好，记得这是 x 平方，所以你还会有一个 x， 好，这要小心一点，动作慢一点。那这里剩下谁？要记得把正负号一起看进去，所以后面你就剩下减3。那你就观察一下，哎呀，好开心，又是 2ax 减3在这里哈，然后它其实就代表 2x 减3乘以1嘛，所以呢，你就可以把 2ax 减3提出来，然后这边记得是 x 加1，好，不要遗漏掉了这个部分。好，那第四题的话呢，你一看它的时候呢，好，第四题这个要好好的看一下。第四题你看它的时候呢，你看这个部分是 xy 乘以1加力平方，再加上力乘以 x 平方加 y 平方。那这个东西呢，你看你根本就没有办法分解嘛，哈，这边完全没有共同的项目哈 ，xy 它是力，它是1加力平方，它是 x 平方加 y 平方，都没有共同项，那该怎么办呢？哦，这个它就是有人在配对的时候，可能就是1、2配、3、4配，配完之后得到了这个结果，所以呢，表示他有配错了，好，其实暗示这个题目好像有人配错了这样子，所以你第一件事情呢，你应该要把它还原回去，哦，还原成都还没有配对时的题目是什么状况？那我们看，把它还原回去，就把它乘进去就对了。好，不要坚持说，因为我在做因式分解，我怎么可以再把它展开呢？好，你一定要展开，因为有人配对错误了，好，所以你就去做展开的动作是没有问题的。x 加 y 力平方，再加上 x 平方力加 y 平方力。好，为了你看的好的习惯，你把 x、y 力的次序这样子去排下去，好，去看它。好，那你这样子的话，在处理这个的动作过程，其实你会看到的是力 x 平方嘛。好，可是为了方便，你先把它调整成 x 平方力，这里是力 y 平方，把它调整成 y 平方力这样子，再去观察。那这时候你千万就不要再1、2配、3、4配，好，因为这个地方就是1、2配、3、4配才会配出这样子的一个情形。所以呢，你这次就直接好嘛，也是偷懒了，1、3、2、4这样子配看。哦，当然我不知道可不可以配得出来。好，那我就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谁可以提出来 ，x 可以提出来，所以这 x 提出来了，这里剩下 y 写进去，那这里呢剩下谁 x 力，好，因为它是 x 平方嘛，好，所以剩下 x 力。那2、4配的话2、4配的话是有什么东西可以拿出来呢？好，我们把这正号用成绿色的。2、4配的话，我这边有 x， 这边没有嘛，好，这边有 y， 它也有 y， 好，它是2次方，所以我至少可以提出一个 y 来。然后呢，这里的力是平方，所以我这里也可以提出一个力来，所以呢，表示我可以提出 y 力这样子。那 y 力提出来之后呢，这里剩下 x， 还有这个力，好，不要忘记了。好，那我这里就剩下 x 力。那这里 y 力提出来的话，因为这是平方，所以我这边会剩下 y。那你观察一下，这两个其实是一样的，有没有 x 力加 y 跟 y 加 x 力其实是同样一个东西。所以呢，我现在就可以把这个部分提出来了。好 ，y 加 x 力提出来，那这前面剩谁？剩 x， 后面剩谁 ？y 力。好，那我就做了因式分解了。好，所以像这种题目的话呢，你要记得，它这个地方虽然已经帮你做了第一个动作了，好，可是呢，你发现它根本就没有办法再做进一步的处理。这时候呢，你就反而是要先把它还原，还原回去之后呢，你才能够再做重新的分组。
好，那重新分组的话，你就跳过刚刚的1、2、3、4分组了。好，因为用1、2、3、4分组出问题嘛，所以你可以再观察1、3、2、4。那1、3、2、4如果还不行的话，你再去观察1、4、2、3。好，那如果再不行的话，可能你就要用别的方法去想。好，或者是说这一题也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分解这样子。好，可能会遇到这几种状况，那你就自己随机应变了。好，那我们现在继续看一下类题的部分的话，应该是可以自己做哈，这个可以自己做哈，1、2、3、4配就可以了。然后这个也是1、2、3、4配就可以解决的问题，这也是1、2、3、4配就可以解决的问题。那如果没有时间的话，这一题一定要先把它练习一下。这一题就直接就跟最后一题是同样的动作。你要做还原，然后再去做重新排列组合。好，那我们把概念稍微写在旁边，就是说为什么会出现这样子的状况呢？就是因为第一个，它是可能是一个配对错误的产物，配对错误的产物。那既然它配对已经错误了，那你再去坚持它，那你也还是没有办法去处理它，所以呢，你就放下它，你就干脆把它还原成它原来是什么样的式子。然后还原之后呢，你再去做重新配对。好，你再去做重新配对。那你重新配对的模式就是这样子，你还原之后就1、2、3、4会有4项嘛，对不对？然后你刚刚的原因是从1、2、3、4配是不行的，那你就再去试试1、3、2、4配有没有办法。1、3、2、4配如果还是没有办法的话，你就必须要再尝试1、4、2、3配。那如果再没办法，你就必须要用别的方式去处理，看有没有别的方式去处理它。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它可能根本就没有办法来去做进一步的因式分解。好，那我们就这一节就到此为止了。好，那这一节可能会比较快。那还是一样，看个小旅行，再